舍友冯东轩跟我从踏进大学宿舍的那一刻起就不太对付，都说仇人见面分外眼红。我想大约就是我和他这样了。他笑我是农村来的土包子，我朝他是城里的地主暴发户。可我性格软弱，怕得罪人，所以只敢在心里默默地嘲笑他。直到前几天，我突然发现自己好像被绑定了反抗就报复的系统，只要我反抗一次，我的账户里就会凭空多出一笔钱。我试了几次，金额会随着事情的大小而变化，这让本还在为学费发愁的我找到了一条新出路。当第一笔钱到账后，我用它买了一支心仪了很久的口红。回到宿舍，我正在镜子前试口红颜色，冯东轩恰好开门进来，他先是不屑地瞥了我一眼，而后阴阳怪气道：“你这支和我丢的那个好像啊！”不等我说话，他就冷哼一声，将脑袋别到一边不看我，仿佛认定了我偷了他的口红，用一副施舍的语气说道：“算了算了，看在你家穷的叮当响的份上，这支就给你涂吧，土包子。”他加重了最后的那3个字，但我这次可没有惯他毛病，直接把口红涂了他满脸。我一边涂一边骂他：“我爹爱涂你就可劲儿涂吧，谁能涂过你啊？谁能涂过你啊？”冯东轩愣了一瞬，直接暴起：“管慧，你丫是不是有病？偷人东西你还有理了？”我见他都这时候了，还要往我身上泼脏水，一怒之下将余下的口红掰断，全都抹在了他的嘴上。吃屎了就去刷牙洗胃行吗？少在这血口喷人，贼喊捉贼！冯东轩气得扑上来就要打我，我挑衅的拍拍手，眼见事情要闹大，其他几个装似躺尸的室友急忙起来把我俩拽开。导员，管慧偷我口红！冯东轩顶了一张乱七八糟的大花脸，一路上不顾其他人的指点和嘲笑，冲进导员的办公室就开始告状。导员扶了扶眼镜，也不问事情的来龙去脉，抬眼就不满地看着我。哦，管慧，你上了这么多年的学，不知道偷人东西不道德吗？快跟轩轩道歉！我直勾勾盯着导员，身为老师，问都不问就直接认定就是我偷的。导员反问我，那还能是谁？冯东轩站在导员身后，用手指着我，狗仗人势道：“就你最穷，除了你还能是谁？”我在心里暗骂了他一句，然后直接打开包，哗啦啦一下子将10几支口红都倒了出来，口红铺了满桌。我指着那一堆问他：“冯东轩，那你就说说我偷的是什么牌子？我偷的是什么牌子？又是哪支色号的口红？”冯东轩顿时就懵了，手指在那一排凌乱的口红中犹豫不决，然后瞥了我一眼后，突然变得胸有成竹起来。他随意指了其中一支，说就是那支。我反问他：“真的确定吗？”他顿时有些迟疑，又换了另一支口红，笃定地说就是这一支，还拉着导员让导员替他做主，说我当着导员的面就敢这么嚣张，一副受了天大委屈的样子。我差点笑出了声。冯东轩竟然躲在导员背后悄悄抹眼泪，那架势好像我真的是什么十恶不赦的罪人一样。欣赏完他那副绿茶的死样子，我直接将那支子弹头形状的口红拿起来，趁其不备，当着导员的面画在了他脸上。他刚要骂我，就见我手举镜子对到了他眼前。好好比对比对，是这颜色吗？导员拍桌而起，打掉我手里的口红。我还在这儿呢，你就这么嚣张？轩轩总是跟我说他委屈死了，我一开始还不相信，现在看看竟然是真的。管慧，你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我撇了撇嘴，不是他说我偷的他口红吗？那他认不出颜色，我帮他怎么了？说完，我又把视线移向冯东轩，你自己看看2支口红的颜色一样吗？冯东轩被问得哑口无言，导员轻咳一声，看了一眼心虚的冯东轩，又转过头怒视着我说：“就算我没偷口红，退1万步讲，我也有错。”闻言，我轻笑一声，开玩笑地问他：“老师，你俩是有什么不正当关系吗？”导员被我问得怒火中烧，指责我没教养，质问我妈有没有教过，我要尊敬老师，爱护同学。我顿时火冒3丈，他明明在开学登记时就知道我自小没了妈妈，却还要用这种话来攻击我。我啪的一巴掌拍在桌子上，怒道：“不好意思啊，我没妈。”下一秒，我提高音量，开始无差别攻击。冯东轩，你这样在学校跟导员乱搞，导员的爱人知道吗？可惜老师也不年轻了，要注意保养啊。冯东轩听了这话，直接气出了鼻涕泡。导员怒气冲冲的要绕过桌子来捉我，我无视他们，砰的一声关上门，隔绝了身后导员难听的批判和冯东轩刺耳的哭声。骂完人走出办公楼，我只觉得浑身通畅，但是还不够，因为我想起了学校下个月的校花评选，再加上冯东轩对自己的外表一向满意，所以他大抵是会参加。果不其然，等我在外面转了一圈，回到宿舍，冯东轩已经回去了，正站在穿衣镜前试衣服，周围有室友在恭维他这件衣服有多贵，而他看到我回来，下巴一抬一有所指道，那当然，我皮肤嫩，穿不了某人身上的那种地摊垃圾。我一听，立马伸手用拇指和食指捻起他的裙角，挖苦他：“这 HH 的衣服穿在你身上，怎么这么像是盗版啊？莫不是暴发户的体味太重，连带着拉低了衣服的档次？”说完，冯东轩瞬间变了脸色，我捂着嘴巴，急忙安慰他：“没事，毕竟是人不行，不怪衣服。”冯东轩被我气得摔门而出。我眯了下眼，看着他那张堆满衣服的床铺，掏出手机，点开了一个加密相册，里面共有137张照片，每一张都足以让他身败名裂。他不是最在乎他自己的那张脸面，那我就等着校花评选那天，等他爬到最高处时，当着全校的面把他连皮带骨的撕。没过多久，流言蜚语就像一张无形的网，瞬间将我笼罩。我成了学校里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走到哪里都被异样的目光包裹。那些目光里有鄙夷，有厌恶，有猜忌，没有一丝一毫的善意。所有人都被冯东轩的谎言蒙蔽，把我当成了恶意霸凌同学的恶人，心思歹毒的人。那些不堪入耳的流言蜚语像针一样密密麻麻地扎在我身上，从教学楼传到食堂，从宿舍传到操场，无处不在，无孔不入。那些流言蜚语在校园里没有任何一个可以躲避的角落。从那天之后，只要我出现在学校的任何一个角落，无论是教学楼的走廊里还是
是食堂的餐桌旁，亦或是图书馆的书架前，身后总会传来细碎的指指点点，夹杂着鄙夷的议论。那些夹杂着鄙夷与厌恶的议论声，刻意压低却又清晰可闻，毫不掩饰地钻进我的耳朵里，像魔咒一样在脑海里挥之不去。有人骂我没教养，说我出身卑微，所以才心思阴暗，见不得别人好；有人骂我心胸狭隘，容不下舍友的优秀，只能靠恶意诋毁他人；还有人添油加醋，编造出更多离谱的谣言，在校园里四处传播，把我说成是无恶不作的小太妹，各种难听的话语接踵而至，几乎要将我淹没。冯东轩则像个胜利者一样，一脸幸灾乐祸地凑到我面前，眉眼间满是得意与嘲讽，嘴角扬着刻薄的弧度，连眼神里都带着居高临下的傲慢，仿佛我只是他脚下可以随意践踏的尘埃。他慢条斯理的开口，声音不大，却字字清晰，字字诛心，句句都在炫耀自己的胜利，句句都在炫耀自己的胜利，说这就是我得罪他的必然下场，说我自不量力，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身份，也敢跟他作对。他还故作嚣张地宣称导员向来偏袒他，根本管不住我，可他却有无数种办法整治我，有无数种手段让我在学校里待不下去，让我尝尝孤立无援的滋味，甚至轻佻地歪了歪头，眼神里满是戏谑，反问我，这种被所有人孤立，被全世界抛弃，走到哪里都被人指指点点，骂声不断的感觉，是不是格外痛快？是不是已经后悔当初得罪他了？他还满脸得意地告诉我，等他成功当选校花，就能在学校里呼风唤雨，掌控一切，到时候无论是老师还是同学都会围着他转，他一句话就能让我在学校里彻底无立足之地。他居高临下地看着我，语气带着施舍般的傲慢，下巴微微扬起，像一只骄傲的孔雀，让我好好考虑清楚，要不要放下身段，低头去求他，说不定他心情好，还能饶过我，让我在学校里安稳度日。我再也忍不住扑哧一声笑了出来，笑声里满是毫不掩饰的讥讽，肩膀微微颤抖，眼底却没有半分笑意，只有一片冰冷的漠然，觉得他的所作所为、所思所想都荒唐又可笑，心里只觉得荒唐又好笑。知晓内情的人明白，这是一场关乎名誉与光环的校花评选大赛，是一场比拼颜值与品行的较量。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什么校霸选拔仪式，竟让他生出这般目中无人、盛气凌人的底气，仿佛只要当上校花就拥有了掌控一切的权利，就能肆意欺凌他人，一手遮天。他见我依旧一副嬉皮笑脸，毫不在意的模样，没有半分害怕，也没有半分悔意，脸色瞬间变得难看起来，阴沉的如同暴雨将至的天空，眼底的得意被怒火取代，周身的气息也变得冰冷起来。校园里的表白墙上，抱怨自己衣物被偷的女生越来越多，留言一条接着一条，刷新的飞快。每一条留言里都满是气愤与无奈，有人细数自己丢失的衣服款式、颜色和品牌，有人吐槽小偷的无耻，还有人求助大家帮忙留意，人心惶惶，生怕成为下一个受害者。留言区里一片哗然，大家都在议论纷纷，猜测小偷是谁，有人怀疑是校外人员，有人猜测是校内的同学。不少女生都开始小心翼翼地看管自己的衣物，可偏偏我们这一层的女生宿舍却出乎意料地被避开了，从未有人前来询问或质疑，也从未有女生反映自己的衣物丢失，仿佛小偷特意绕开了我们这一层，刻意放过了我们。这看似巧合的一切，背后藏着的真相只有我一人心知肚明。那所谓的巧合，不过是冯东轩刻意为之，他怕自己的恶行在身边暴露，怕被同层的舍友发现，所以才故意避开了我们这一层，把目标放在了其他楼层的女生身上。这些接连发生的偷衣服小插曲，在校园里热闹了一阵子之后，渐渐被人淡忘，变得无人在意。毕竟大家都是学生，学业繁忙，没有太多的时间一直纠结于一件偷衣服的小事。因为万众瞩目的校花大赛已经如火如荼地拉开了帷幕，华丽的宣传海报贴满了校园的各个角落，校园广播里每天都在播报大赛的进展，吸引了全校师生的目光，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被这场关乎颜值与荣耀的大赛所吸引。冯东轩自然第一时间就报名参加了这场比赛，他早就觊觎校花的位置已久，满心想着拔得头筹，靠着校花的光环进一步巩固自己在学校里的地位，收获更多的追捧与关注，也能更肆无忌惮地欺负我。他每天都会精心打扮自己，穿着昂贵的衣服，画着精致的妆容，穿梭在校园里，刻意在同学和老师面前表现自己，努力营造出温柔善良、优雅的形象，只为了能获得更多的投票。可他的比赛名次却始终在榜单末尾徘徊，迟迟不见上涨，始终垫底。哪怕他费尽心思拉票，哪怕他刻意讨好同学，票数依旧少得可怜，与他的预期相差甚远。所以他每天回到宿舍，脸色都难看到了极点，周身散发着浓郁的戾气，一言不发，把心里的怒火都发泄在身边的物品上。有时候会狠狠摔掉桌上的书本，有时候会用力撕扯自己的衣服，眼神里满是烦躁与不甘。有一次，他甚至再也压抑不住心底的怒火，再也无法维持自己优雅的伪装，直接伸手指着我的鼻子，眼神凶狠，语气尖锐，厉声质问我是不是我在背后暗中搞鬼，故意散播他的坏话，恶意诋毁他，才让他的票数如此惨淡，才让他在比赛中节节败退。我装作一头雾水的模样，满脸无辜地看着他，眼神里满是疑惑，仿佛真的不知道他在说什么。反问他是不是脑子被驴踢坏了，说出的话全都是驴唇不对马嘴的蠢话，毫无逻辑可言。我根本没有闲心去管他的比赛，更没有心思去搞鬼，他却一口咬定，笃定是我在背后四处散播他的坏话，恶意诋毁他的名声，说我见不得他好，所以才故意破坏他的比赛，才导致没有同学愿意给他投票，让他沦为众人的笑柄。我毫不客气地回对他，语气尖锐又
直白，没有丝毫留情，说他根本不需要旁人在背后说坏话，只需找一面镜子，好好照照自己的模样，好好反思一下自己的品行就够了。他的票数少，不是因为我搞鬼，而是因为他本身就不配得到大家的认可，不配拥有校花的光环。冯东轩被我对得哑口无言，脸色一阵青一阵白，眼底的怒火更盛，却又找不到反驳的话语，只能气得浑身发抖，转身就把这件事添油加醋地告诉了导员，故意歪曲事实，把自己塑造成一个被我恶意针对、受尽委屈的受害者。导员得知后，没有丝毫犹豫，也没有调查事情的真相，就立刻怒气冲冲地找到我，走进宿舍就伸手指着我的鼻子，脸色铁青，语气严厉地大声斥责我，丝毫没有给我留半点情面。导员满脸失望地开口，眼神里满是鄙夷，说他记得我以前是个乖巧懂事、沉默寡言的好学生，从不惹是生非，成绩也还算不错，怎么不过短短时间就变得如此阴险狡诈、心胸狭隘，做出这般小人行径，还指责我心胸狭隘，见不得自己班级的舍友变好，容不得他人比自己优秀，嫉妒心作祟，所以才故意针对冯东轩，破坏他的比赛，诋毁他的名声，实在是无可救药，甚至刻意强调我在宿舍里就只有冯东轩这一个舍友，我们本该和睦相处，互帮互助，我不该如此刻薄对待自己的舍友，不该做出这种破坏同学关系、影响班级形象的事情。他一边说，一边伸手把身后偷偷抹着眼泪的冯东轩推到我面前，一副受了天大委屈模样的冯东轩低着头，肩膀微微颤抖，时不时的偷偷抬头看我一眼，眼里满是委屈与恐惧，演得惟妙惟肖，仿佛真的被我欺负得很惨。导员指着冯东轩，让我睁大眼睛好好看看，冯东轩都被我欺负成了什么可怜模样，眼眶通红，满脸泪痕，连话都不敢说，还说之前冯东轩说我霸凌他的时候，他一开始还心存疑虑，不肯相信，觉得我一个看起来乖巧的女生不可能做出这种事情，分明是我仗着自己有点小聪明，一直欺负他，一直针对他，把他当成了出气筒。我深吸一口气，胸口微微起伏，努力压下心底翻涌的怒火与委屈，拼命平复着激动的情绪，指尖在口袋里紧紧攥起，指甲嵌进掌心，用疼痛提醒自己保持冷静，用尽量平静的语气一字一句慢慢细数着他曾经对我做过的一桩桩一件件坏事，那些被我压抑了许久的委屈，在这一刻终于有了倾诉的出口。我厉声质问他。开学第一天，我早早的来到宿舍，把自己的生活用品整齐的放在下铺，满心欢喜的准备开启自己的大学生活。是谁不分青红皂白就把我放在下铺的？生活用品全部扔到冰冷的地上，衣物被弄脏，杯子被摔碎，而他却毫无愧疚之心，心安理得的霸占了下铺，铺上新的床单，仿佛那下铺本来就该是他的。他却毫无愧疚的辩称自己只是想住下铺，下铺方便，这有什么不可以的？还说我小题大做，太过大惊小怪，一点都不懂事，不知道让着他这个家境优越的舍友。我又接着质问他，那次小组作业，我熬夜查资料做 PPT， 付出了无数的心血，努力配合他的所有要求，是谁恶意烧毁了我和他一起合作完成的小组作业，把我们的心血付之一炬，还在授课老师面前颠倒黑白，恶人先告状，说是我不配合不努力才导致任务无法完成，最终让我那一科的学分直接归零，成绩惨不忍睹，影响了我整个学期的评优评先。我继续质问他，那个冬天天气格外寒冷，我远在老家的父亲担心我冻着，千里迢迢给我邮寄了一件厚厚的棉袄，那是父亲省吃俭用花了很久的积蓄买的，承载着父亲对我的牵挂与疼爱。是谁如此恶毒，把那件充满父爱的棉袄剪了好几个狰狞的破洞，让我在寒冷的冬天里只能穿着破损的棉袄，整日在风寒感冒中苦苦煎熬，发烧咳嗽，浑身难受，却只能默默忍受。说到最后，我再也抑制不住心底奔涌的情绪，所有的委屈与愤怒瞬间爆发，积压了许久的情绪如同洪水般倾泻而出，我伸手指着冯东轩，用尽全身力气怒吼出声，声音嘶哑，带着无尽的悲愤与控诉。是你，冯东轩，这一切都是你做的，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我到底哪里得罪你了？可导员却依旧执意护着他，满脸不耐地皱着眉头，摆了摆手，让我不要太过咄咄逼人，说事情都已经过去了，没必要再揪着不放。就算冯东轩真的有千错万错，他也只是个孩子，我也不该在背后说他坏话，让他被旁人耻笑议论，丢尽脸面，还冠冕堂皇地说关起门来我们都是一家人，都是同一个班级同一个宿舍的姐妹。我不该如此刻薄对待自己的家人，应该学会宽容，学会原谅，不要一直揪着别人的错误不放，得饶人处且饶人。我又将手指狠狠对到导员眼前，再也顾不得所谓的礼数，再也抑制不住心底的愤怒，怒斥他也是一个是非不分、颠倒黑白的垃圾，一个不配为人师表的伪君子，他根本不配当老师，不配站在讲台上教书育人。我一字一句地告诉他，当初我被冯东轩污蔑偷东西的时候，他不分青红皂白，不听任何解释，不给我任何辩解的机会，就把我劈头盖脸一顿臭骂，把所有的脏水都泼到我身上，认定我就是小偷，让我受尽了委屈和嘲讽。而冯东轩偷别人衣服的事情都已经被抓了现行，证据确凿，有同学亲眼看到，还有监控录像为证，他却依旧视而不见，依旧偏袒冯东轩，反而转过头来一味地指责我，说我小题大做，说我故意针对冯东轩。我厉声质问导员，是不是冯东轩平日里没少给他好处，没少孝敬他，送他礼物，请他吃饭，才让他如此偏心维护？冯东轩如此不分是非，如此颠倒是非黑白，甘愿做冯东轩的保护伞，助纣为虐。我还悲愤地说道，人们都说老师是教书育人、传道授业解惑的，引路人是人类灵魂的工程师，应该公正无私，明辨是非，应该爱
护每一个学生，可他却市侩狭隘、贪婪无耻、助纣为虐、为虎作伥，眼里只有利益，没有公平正义，根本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真小人，一个玷污了教师这个神圣职业的伪君子。我伸手指着他身后洁白的墙壁，墙上挂着一块牌匾，上面刻着厚德载物、上善若水8个大字，上善若水8个大字，字迹工整，明晃晃的刺眼。我质问他，究竟配得上那墙上的8个大字，配不配拥有教师这个身份，配不配得到学生们的尊重？我还毫不留情地嘲讽他，竟然还费尽心机，削尖了脑袋，想要评选优秀导员，想要得到学校的认可和表彰。就他这种是非不分、偏袒不公、贪婪无耻的人，也配评选优秀导员，简直是对这个称号的侮辱。我冷冷地告诉他，用不了多久，我就让校长好好跟他谈一谈，让他认清自己到底配不配优秀导员这个称号，让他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应有的代价。我最后用尽全身力气怒吼道：不，我看你根本不配做一个老师，你连最基本的公平公正都做不到，连良知都没有，你根本不配站在教师的岗位上，不配教书育人。导员被我骂得恼羞成怒，脸色涨得通红，从脸颊一直蔓延到脖子，浑身都在发抖，眼神里满是怒火与羞愤，立刻出言反驳，声音尖锐刺耳，带着毫不掩饰的怒气，说我别拿校长的名头来压他，校长日理万机，根本不会管这种鸡毛蒜皮的小事，还指责我读了这么多年书，学到的知识都用到哪里去了？连最基本的尊敬师长、礼貌待人都没有学会，毫无教养，顽劣不堪，还放狠话断言，像我这种顽劣不堪、不知悔改的人，目无尊长，将来步入社会也不会有什么出息，只会一事无成，被社会淘汰，一辈子活在底层，永远无法翻身。我狠狠啐了他一口，唾沫星子溅在他的裤腿上，语气坚定，眼神冰冷，告诉他，我就算再没出息，就算一辈子活在底层，也绝不会像他一样与恶人为伍，同流合污，绝不会像他一样不分是非、颠倒黑白，绝不会玷污教师这个神圣的职业。我还告诉他，以前我一味隐忍，从不轻易反抗，不管被他欺负得多惨，不管受了多少委屈，我都选择默默忍受，选择妥协退让，是因为父亲从小教导我，出门在外要低调行事，少惹是非，要学会宽容，学会忍让，不要与人发生争执。可现在我才明白，一味的忍让和妥协只会让别人更加得寸进尺，只会让自己受更多的委屈。所以我要明确地告诉他们所有人，以后再想让我忍气吞声、委曲求全，绝无可能。我会勇敢地反抗，会为自己讨回公道。导员怒极反笑，嘴角勾起一抹狰狞的笑容，满脸不屑地嘲讽我，也配谈论低调二字？像我这种没教养、没背景的人，根本不配谈低调，根本不配谈低调。低调是有资本的人才能拥有的，而我什么都没有。还嚣张地说他在学校工作了10几年，根基深厚，人脉广阔，学校里的很多老师和领导都跟他关系很好，让我睁大眼睛好好看看校长到底是向着他这个资深教职工，还是向着我这个毫无背景、黄毛丫头一样的学生。结果他刚说完这句话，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脸色猛地大变，从通红变得惨白，眼神慌乱地看向我身后，身体微微颤抖，结结巴巴地喊出校长2个字，语气里满是震惊与惶恐，眼神里充满了难以置信，询问校长怎么会突然出现在这里。我轻轻晃了晃手里握着的手机，屏幕上还停留着我和校长的通话记录，语气平静，没有丝毫波澜，告诉他校长当然是我特意叫来的，我早就料到他会这般嚣张跋扈、不分是非，所以我提前给校长打了电话，让校长过来亲眼看看他的所作所为如何偏袒冯东轩，以及他是如何不分青红皂白冤枉我的。校长神色严肃，脸上没有丝毫笑容，眼神冰冷地看了导员一眼，那眼神里满是失望与愤怒，没有多说一句话，只是对着我和冯东轩摆了摆手，示意我们跟他出去，单独留下导员在办公室里进行谈话，想必是要好好训斥他一番，追究他的责任。走出办公室，冯东轩紧贴着我的耳边，依旧嘴硬，故作镇定地说，今天不过是巧合罢了，是校长刚好路过，他根本不相信我有本事能亲自请来校长，不相信我有这么大的能耐，还说我只是运气好捡了个便宜。就在这时，我的手机突然叮咚一声传来清脆的系统提示音，屏幕上显示着转账通知，之前系统承诺的我反抗冯东轩和导员之后的钱款已经悉数到账。看着屏幕上的数字，我心底的怒火消散了不少，多了几分畅快。我直接无视了冯东轩的挑衅与碎碎念，懒得跟他废话，也懒得跟他争辩，快步向前走去，脚步轻快，将他远远地甩在了身后，不愿与他多做纠缠，不愿让他这个满身晦气的人打扰了我此刻的好心情，只想尽快离开这里。此刻的我心里满是欣喜，只觉得畅快无比，压在心底许久的委屈终于有了一丝缓解。我知道这只是开始，我一定会让冯东轩和导员为他们曾经的所作所为付出更多的代价。没过多久，校园里就传来了确切的消息，传遍了整个学校，导员果然没能如愿参加优秀导员的评选，失去了这份荣誉，也失去了相应的奖金和福利，这对一直觊觎优秀导员称号的他来说，无疑是一个沉重的打击。而且听说校长因为他偏袒学生、不分是非、滥用职权的事情，对他进行了严厉的批评教育，还对他做出了相应的处罚，扣除了他不少的奖金和工资，让他损失惨重。不仅如此，他在学校里的名声也一落千丈，很多老师和学生都对他颇有微词，不再尊重他。他把这笔账从头到尾全都算在了我的头上，对我恨之入骨，眼神里满是怨毒，恨不得将我生吞活剥。某次在校园里遇见我时，他恶狠狠地盯着我，咬牙切齿地跟我说，让我等着，他不会就这么算了的，迟早会报复回来，会让我付出比他更惨痛的代价。我漫不经心地应了一声哦，脸上没有丝毫波澜，眼神里满是漠然，仿佛他的威胁对我来说只是无关紧要的废话，我根本不放在眼里。我知道他现在已经自身难保，根本没有能力报复我。彼时的我正低头画着手机里的账单明细，手指在屏幕上轻轻滑动，仔细计算着这个月系统给我入账的钱款，一笔一笔清晰明了，细细一数，竟然足足有1万元之多。这个数字对身为学生的我来说，已经是一笔不小的数目，我默默扒拉着手指头，在心里仔细盘算着，脸上露出了一丝若有若无的笑容。按照之前我打听好的价格，一票100块钱来计算，我完全有能力给冯东轩拉上1000张票，1000张票足以让他在校花比赛中
中遥遥领先。而此刻校花榜单上的榜首票数也才仅仅500多票，与1000张票相差甚远。只要我肯出手大力砸钱，不计成本的为冯东轩拉票，冯东轩必定能稳赢，稳稳占据榜首之位，成为人人追捧的校花。于是我化身出手阔绰的散财童子，不再吝啬，大把地花钱为冯东轩疯狂拉票，在校园里张贴拉票海报，给同学发红包，请他们投票，甚至联系了校外的人帮忙投票，用尽一切办法，硬生生靠着金钱的力量把他从榜单末尾捧起，一路捧到了校花榜单的第1名，让他风光无限，成为了全校瞩目的焦点，引来无数人关注。当然，在我的心底深处，他不过是一个即将被戳破的笑话。我之所以费这么大的力气，花这么多的钱，把他捧上校花之位，不是为了帮他，而是为了让他站得更高，摔得更惨，让他体验一下从云端跌落泥潭的滋味，让他为自己的恶行付出最惨痛的代价。冯东轩趾高气扬地走进宿舍，身后还跟着一群趋炎附势的小跟班，他们簇拥着冯东轩，一个个脸上都带着讨好的笑容，不停地夸赞冯东轩漂亮、优秀，夸赞他实至名归。他们把冯东轩捧得天花乱坠，让他愈发得意忘形。他满脸得意地看着我，下巴微微扬起，眼神里满是傲慢与不屑，仿佛我只是一个可以随意践踏的蝼蚁，语气傲慢地询问我：现在知道自己错在哪里了吗？知道自己当初不该得罪他了吗？我敷衍地连连应着：是，都是我的错，我不该得罪你，不该跟你作对。我故意装出一副服软的样子，眼底却没有半分真心，只有一片冰冷的漠然。看着他得意忘形的模样，我只觉得无比的可笑。他又更加傲慢地问我：是不是以为他会因此对我心存感激，对我改观？是不是以为他会饶过我，让我在学校里安稳度日？是不是觉得自己有机会巴结上他这个校花了？我依旧敷衍地应着：对，我自然是这样期盼的，我期盼着你能饶过我，期盼着能巴结上你。语气里满是敷衍，甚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讥讽，故意顺着他的话说，让他更加得意忘形。冯东轩被我这全程敷衍的态度惹得十分不快，心里满是怒火。他本以为我会真心实意地向他道歉，会真心实意地巴结他，可没想到我依旧是这副无所谓的样子，根本没有把他放在眼里。他又开始恶意质疑我，语气怀疑地问我哪来的那么多钱，竟然能有这么多钱为他拉票，这些钱的来路肯定不干净，说不定是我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赚来的黑心钱。还故作大方地说，看在我帮他拉票让他当上校花的份上，他就不拆穿我的龌龊事了，不把我那些见不得人的事情公之于众，算是对我的恩赐。语气里满是傲慢与施舍。他这番故作高深装模作样的话倒是瞬间引起了我的好奇心。我故作疑惑地反问他，这么说来他手里是握有确凿的证据，能证明我的钱来路不干净了？语气里带着一丝戏谑，想看他怎么圆自己的话。他底气十足地扬起下巴，胸膛挺得高高的，大声说道，当然有证据，他早就查到了我的底细，早就知道我的钱来路不干净，只是不想拆穿我，给我留一点情面。语气里满是嚣张与傲慢，仿佛真的握有什么确凿的证据。我在心底暗自骂道，当然个屁，我这般清清白白的人从来没有做过任何见不得人的事情，我的钱都是靠自己勇敢反抗，靠系统奖励得来的，干净又正当。就算真的有什么证据，也必定是他这个崽种凭空瞎编乱造的，是他嫉妒我有钱，故意污蔑我。冯东轩带着他的那群小跟班们昂首挺胸，趾高气扬的去往别的宿舍炫耀，向其他宿舍的同学展示自己的校花光环，接受大家的夸赞与追捧。每到一个宿舍都要吹嘘一番自己的实力，吹嘘自己是如何凭借着自己的魅力赢得校花之位的，对我为他拉票的事情只字不提，仿佛这一切都是他自己努力得来的。我放任冯东轩尽情地炫耀了整整1周时间，让他享受够了虚假的风光，让他沉浸在自己编织的美梦之中，让他以为自己真的是众望所归的校花，以为自己真的能在学校里呼风唤雨，掌控一切。1周之后，我觉得时机已经成熟，便在学校的热门贴吧上发布了10几张清晰无比的图片，图片的背景都是我们的宿舍，照片里全都是冯东轩在宿舍里穿着那些来历不明的新衣服的模样，有的是他穿着偷来的裙子自拍，有的是他把偷来的衣服摊在床上挑选，每一张都拍摄得清晰无比，能清楚地看到衣服的款式和细节。我还精心配上了一段文字，语气故作疑惑地询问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些衣服格外眼熟，有没有同学丢失过类似的衣服，若是有失主欢迎前来认领。语气里满是无辜与好心，仿佛我只是偶然发现了这些衣服，想要帮失主找回自己的物品。帖子发布出去没多久，下方就瞬间涌现出了大量的回复评论，热度飙升，很快就登上了贴吧热搜，成为了全校师生热议的话题。留言一条接着一条，刷新的飞快。有人留言说这件衣服跟自己丢失的那件一模一样，无论是款式、颜色还是细节都毫无差别，肯定就是自己丢失的那件。语气里满是激动与气愤。还有人直接笃定地说这就是自己丢失的衣服，自己还能说出衣服上的小标记，还能提供购物记录和订单信息，绝对不会认错。后面紧跟着一连串的附和评论，纷纷指认衣服是自己的。留言区里一片哗然，大家都在声讨偷衣服的小偷。还有人震惊地表示，刚刚评选出来的校花竟然是一个偷衣服的贼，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纷纷吐槽校花比赛的评选结果根本不准确，完全是靠金钱堆砌出来的，根本不看品行，只看颜值和财力。还有人留言说冯东轩既无良好德行，长相也并不出众，只是家境优越，花钱拉票才当上了校花，他根本不配当选校花，不配拥有校花的光环，应该立刻取消他的校花资格，给所有失主一个交代。冯东轩从外面游玩回来的时候，嘴里还哼着轻快的歌曲，脸上带着灿烂的笑容，心情格外好，对网上的风波一无所知，依旧沉浸在自己的校花美梦里，丝毫没有察觉到一场针对他的风暴已经悄然来临。我好心走上前出言提醒他，脸上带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意，语气平淡地告诉他，让他现在立刻低头求求我，说不定我还能心软，出手帮他一把，挽回些许局面，把这件事压下去，不让他身败名裂。若是再晚一会儿，事情就会彻底失控，他就算想哭都没有合适的地方了，他精心维护的美好形象也会彻底崩塌。
再也无法挽回，留下永远无法抹去的污点。他奇怪地看了我一眼，眉头微微皱起，满脸嘲讽地说：“我有钱上学，却没钱治病，脑子不正常，在这里说胡话，还说我肯定是嫉妒他当上了校花，所以故意在这里诅咒他，故意吓唬他，还故作大度地说今天他心情格外好，刚当上校花，不想跟我这种小人一般见识，不想因为我影响了自己的好心情。”说完还不屑地白了我一眼，转身就要往自己的床铺走去。就在这时，宿舍门被人猛地一脚踹开，砰的一声巨响，震得宿舍里的物品都跟着晃动。几个女生气势汹汹地站在门口，脸色阴沉，眼神愤怒，周身散发着浓郁的戾气，仿佛要把人吞噬。为首的女生身材高大，眼神凶狠，指着冯东轩厉声怒吼道：“冯东轩，你个偷衣服贼，把我们的衣服还给我们！你这个无耻之徒，竟然偷我们的衣服，还敢堂而皇之地穿着，还当上了校花，简直是丢尽了我们学校的脸面！”冯东轩先是愣在原地，一脸茫然，眼睛瞪得大大的，显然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眼神里满是疑惑与慌乱，不知道这些女生为什么会突然找上门来，为什么会骂他偷衣服贼。很快他就明白了事情的缘由，想到了自己偷来的那些衣服，想到了我刚刚说的话，神色瞬间慌乱起来，脸色变得惨白，手脚都开始发抖，眼神里满是恐惧，生怕自己偷衣服的事情被曝光，生怕自己身败名裂，被全校的人指指点点。他急忙伸手将床铺上摊开的各式衣服飞速地藏进被子下面，动作慌乱，恨不得把所有的衣服都藏起来，不让这些女生看到，然后一屁股重重地坐了上去，用自己的身体死死地掩盖那些脏物，眼神里满是慌乱与心虚，不敢抬头看他们。面对女生们的厉声质问，面对他们愤怒的目光，冯东轩还在拼命狡辩，装作一脸无辜的样子，眼神躲闪，不敢直视女生们的目光，说自己根本听不懂他们在说什么，不知道他们为何如此愤怒，不知道什么偷衣服的事情，还说他们是不是找错人了，故意来冤枉他。其中一个高高壮壮的女生性格火爆，根本不相信他的狡辩，直接蛮横的一把推开冯东轩，冯东轩重心不稳，差点摔倒在地，脸色更加惨白，眼神里满是恐惧。那个女生伸手从他身下抽出那条款式显眼、颜色鲜艳的裙子，举到冯东轩面前，厉声质问他，让他看清这是什么，让他不要再继续装疯卖傻、自欺欺人。这就是他偷来的衣服，是自己丢失的那件，有购物记录为证，绝对不会认错。冯东轩一把将裙子夺了回来，紧紧抱在怀里，身体微微颤抖，脸色苍白的辩称这是他自己花钱买的衣服，不是任何人的丢失物品，是他辛辛苦苦攒钱买的，还反过来指责女生们是明抢，是故意欺负他，是嫉妒他当上了校花，所以故意来找他的麻烦。我伸手指着冯东轩紧闭的柜子，柜子的门缝里还能看到一丝衣物的边角，我给那几个愤怒的女生递了一个眼神，示意他们柜子里还有更多偷来的衣服，让他们尽管进去搜一搜，一定能找到更多的证据，让冯东轩无从狡辩。我径直走过去，伸手打开柜门，柜门吱呀一声被打开，里面挂满了各式各样的衣服，密密麻麻，全都是冯东轩偷来的。我脸上带着笑意，轻轻说了一句 surprise， 语气里满是讥讽，仿佛在看一场闹剧。女生们一拥而上，争先恐后的从冯东轩的柜子里翻出了大量的衣物，外套、裙子、针织衫、裤子应有尽有，款式繁多，而且每一件衣服都能和失主们的购物记录、订单信息完美对上，有的衣服上还有失主特意做的小标记，证据确凿无可辩驳。冯东轩就是女生宿舍楼里一直逍遥法外的偷衣服贼，这件事已经板上钉钉，无可辩驳，再也容不得他狡辩，再也容不得他抵赖，再也容不得他抵赖。可他依旧不肯承认，嘴硬的拼命反驳，摇着头，眼神里满是慌乱与不甘，说那些衣服全都是他自己购买的，是他从网上或者实体店买的，只是款式和他们的一样而已。还反问女生们，难道只允许他们穿这些款式，不许别人和他们撞衫吗？撞衫很正常，不能因为撞衫就说他是小偷。其中一个女生拿出那件印有 HH 标志的衣服，脸上带着嘲讽的笑容，语气尖锐的开口说自己买的是盗版款式，因为正版太贵，自己负担不起。难道冯东轩也恰好凑巧买了同款盗版，而且连衣服上的瑕疵都一模一样吗？还尖锐的反问冯东轩，不是平日里总吹嘘自己家境优渥，十分有钱，穿的都是名牌，从不穿盗版衣服吗？怎么如今反倒穿着 A 货，穿着和他一样的盗版衣服，这不是自相矛盾吗？分明就是偷来的，还在这里狡辩，丢尽了脸面。冯东轩被问得哑口无言，支支吾吾了半天，一句话也说不出来，脸色一阵青一阵白，眼神里满是慌乱与羞愧，再也无法维持自己的伪装，再也无法继续狡辩，只能低着头，浑身微微颤抖。女生们见状更加愤怒，纷纷指责冯东轩的无耻与虚伪，当场决定把这件丑事直接告诉校长，让校长为他们做主，说他们堂堂大学竟然出了一个品行不端、偷窃财物的贼，还当上了校花，实在丢人，必须给冯东轩一个严厉的处分，让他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不能就这么便宜了他。我适时开口告诉他们，校长此刻正在国外参加学术交流会，有重要的事情要处理，要等到下个月才能结束行程返回学校，现在就算去找校长也找不到人，无法及时处理。几位女生对视一眼，眼神里满是不甘与愤怒，短暂的商量了一下，迅速做出决定，改而去告诉院长，院长也有权利处理这件事，无论如何都要给冯东轩一个严厉的处分，让他为自己的偷窃行为付出代价，不能就这么轻易放过他，必须让他得到应有的惩罚。只不过在导员的极力求情与百般周旋下，在冯东轩家人的暗中打点下，这件事最终还是被压了下来。冯东轩最终仅只是写了一份道歉书和保证书，向所有失主道歉，保证以后再也不会偷窃他人财物。这件事就这么被轻易翻篇了，没有受到任何实质性的处罚，这让很多人都感到十分不满，却也无可奈何。我找到导员，虽然心里早已清楚他向来偏袒冯东轩，是非不分，早已被冯东轩的好处收买，根本不会公正处理这件事，可我还是没忍住开口问他，冯东轩偷窃他人财物，人证物证俱在，铁证如山，证据确凿，他为什么不指责犯错的冯东轩，不惩罚冯东轩，反而一直不分青红皂白的针对我，一直偏
偏袒冯东轩，把所有的错都推到我身上。导员冷哼一声，满脸不屑地瞥了我一眼，眼神里满是鄙夷，毫不掩饰自己的偏袒，辩称冯东轩不过是一时被虚荣冲昏了头脑，一时糊涂才做出了偷窃的事情，他本质并不坏，只是年纪小不懂事，应该给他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还颠倒黑白地说冯东轩会变成如今这副模样，全都是被我带坏的，是因为我一直针对他，一直欺负他，才让他一时糊涂做出了错误的事情。说到底，这件事的根源还是在我身上，我才是罪魁祸首，是我害了冯东轩。我冷笑一声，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讥讽，缓缓点头，应道：好啊，无论我做什么，在你眼里都是错的，无论冯东轩做了什么坏事，你都能为他找借口，都能偏袒他，都能把所有的错都推到我身上。你可真是公平公正啊，真是一个合格的老师，真是一个合格的老师。我看着他那张虚伪至极的嘴脸，看着他那副颠倒黑白不分是非的模样，忍不住狠狠啐了一口，心底满是鄙夷与厌恶，再也不想跟他多说一句话，转身就离开了他的办公室。我知道跟这种人多说一句话都是浪费时间。这件事之后，冯东轩在学校里的名声算是彻底臭了，再也抬不起头，走到哪里都被人指指点点，被人唾弃，再也没有同学愿意和他做朋友，再也没有同学愿意追捧他。之前围绕在他身边的小跟班也都纷纷远离他，生怕被他连累，都想和他撇清所有的关系。之前他四处恶意散播的说我霸凌他的虚假谣言，也随着他偷窃事情的曝光不攻自破，再也无人相信。大家终于看清了他的真面目，知道他才是那个心思歹毒、品行不端的人，知道我才是那个被冤枉、被欺负的人。有人私下议论说我和冯东轩住在同一个宿舍，每天朝夕相处，肯定早就看清了他的真面目，肯定早就知道他是一个偷窃成性、心思歹毒的人。若是换做自己，也会打心底瞧不起这种人，也会忍不住反抗，不会一直默默忍受，不会一直默默忍受。还有人说我还是太过心善，不够狠绝，没有赶尽杀绝，没有把他偷衣服的事情闹得更大，没有让他受到更严厉的处罚。若是他们和一个小偷住在同一个宿舍，肯定会做得比我更加决绝，肯定会让他付出更惨痛的代价。还有很多之前不分青红皂白骂过我的同学，纷纷主动找到我，向我诚恳道歉，低着头满脸愧疚，说自己不该捕风捉影，轻信冯东轩的谎言，错怪了无辜的我，不该对我恶语相向，希望我能原谅他们的鲁莽与无知。我每天都悠闲地躺在床上，翻看手机上的评论和同学们的道歉信息，看着大家终于看清了冯东轩的真面目，看着大家对我的理解与歉意，被网友们的话逗得合不拢嘴，压在心底许久的委屈终于彻底消散，心里满是畅快。而冯东轩则整整3天没有回到宿舍，躲在外面不敢见人，不敢面对同学们的指指点点和鄙夷的目光，不敢面对自己身败名裂的现实。他大概是躲在某个角落里偷偷哭泣，抱怨自己的运气不好，抱怨我毁了他的一切，抱怨我毁了他的一切。等他终于鼓起勇气回到宿舍的时候，双眼通红，眼窝深陷，脸上满是憔悴与疲惫，眼神里满是对我的滔天恨意，那恨意浓烈的仿佛要将我吞噬。他恶狠狠地盯着我，咬牙切齿地告诉我，他就算是死也不会让我好过，他会报复我，会让我付出比他更惨痛的代价，会让我也尝尝身败名裂、孤立无援的滋味。我不知道冯东轩具体要做什么，也无心去深究他的报复计划，因为学校马上就要开始组织实习报名工作，实习成绩直接关乎着我们的毕业事宜，关乎着我们能否顺利拿到毕业证。我没有多余的时间和精力去理会冯东轩的威胁，我只想好好准备实习，顺利通过实习考核，顺利毕业。学校给出2个选择，让我们自行决定是参与校内实习还是校外实习，2种实习方式各有优劣，让我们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做出选择。校外实习拥有进入大厂历练的宝贵机会，能接触到更专业的工作，积累丰富的工作经验，开阔自己的眼界，对我们毕业之后的就业去向有极大的帮助，能让我们在求职的时候更有优势，更容易找到自己满意的工作，更容易找到自己满意的工作。但相应的，校外实习的开销也比较大，住宿费需要自己额外承担，而且大厂的工作节奏快，压力大，对实习生的要求也比较高，想要顺利通过实习考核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校内实习的条件则相对比较艰苦，实习岗位有限，工作内容也比较繁杂，大多是一些辅助性的工作，很难接触到核心的专业知识，锻炼的机会相对较少。优点只有一个，就是食宿全包，不用额外花费1分钱，能节省不少的开支，而且实习的要求相对宽松一些，只要认真努力，按时完成老师布置的任务，相对更容易通过实习考核，顺利拿到实习成绩。我看着自己手机账户里的余额，又仔细盘算着今后的各项花销，考虑到自己的家庭情况，考虑到父亲的辛苦，我不想再给父亲增加负担，不想额外花费太多的钱。权衡利弊之后，最终还是决定留在学校参与校内实习。虽然锻炼的机会少一些，但至少能节省开支，也能更稳妥的通过实习考核，顺利毕业，开启属于自己的全新人生，开启属于自己的全新人生。我的实习报名表交上去没多久，手机就突然响了起来，来电显示是校长，我心里满是惊讶，没想到校长会亲自给我打电话。我连忙接通电话，语气恭敬地问候校长。校长在电话那头亲切地叫我慧慧，语气温和，没有丝毫架子，就像一个慈祥的长辈。他轻声询问我为什么不选择前景更好的校外实习，说校外实习机会更多，平台更广阔，能学到更多的东西，对我毕业之后的就业去向也有极大的帮助。以我的能力，若是去校外实习，一定能表现得很好，一定能积累丰富的经验。我笑着告诉校长，没关系，留在学校里帮忙也一样能学到东西，也一样能锻炼自己，而且校内实习食宿全包，能节省不少开支。我不想给家里增加负担，也不想给校长添麻烦，语气里满是真诚。他在电话那头长叹一口气，沉默了几秒，语气里带着一丝无奈与欣慰，又继续问我是不是在担心额外的住宿费用，还主动提出他可以帮我承担这笔费用，不用我自己花钱，让我再好好考虑一下，让我再好好考虑一下。毕竟我的父亲可是为学校捐赠过不少物资，为学校的发展做出了很大的贡献，他照顾我也是应该的。虽然知道这样很没礼貌，打断别人的话是不礼貌的行为，但我还是及时出声打断了他的话，语气坚定地告诉
校长，我和父亲早就做好了约定，不能食言，不能违背承诺，我要靠自己的努力完成学业，不能依靠父亲的光环，不能沾父亲的光。若是他帮我垫付了住宿费，我就算是违背了自己的初心，也对不起父亲的期望。校长无奈的再次叹了口气，语气里满是欣慰，说我这孩子向来性子执拗，主意很正，和我父亲一样有骨气，不贪小便宜，还贴心的叮嘱我，今后遇到任何困难，无论是学习上的还是生活上的，一定要及时跟他说，不要一个人硬扛着。学校和他都会是我最坚实的后盾。我握着手机，鼻尖微微发酸，眼眶有些发热，连忙应下，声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哽咽。我说谢谢校长的关心，我一定会的。若是真的遇到解决不了的困难，我绝不会逞强，会主动向您求助，会主动向您求助。挂了电话，我坐在宿舍的椅子上，心里满是暖意。这么久以来，我一直独自承受着冯东轩的欺凌、导员的偏袒，还有同学们的误解与非议，从未有人这般真心实意的关心我、维护我。校长的话像一束光，驱散了我心底残存的阴霾，也让我更加坚定了靠自己的力量站稳脚跟、完成学业的决心，绝不辜负校长和父亲的期望。没过多久，实习名单公布出来，我顺利入选了校内实习，被分配到了学校的行政办公室，负责协助老师处理一些日常事务。虽然工作琐碎，但胜在安稳，也能抽出时间复习专业知识，为后续的毕业考核做准备。而冯东轩因为之前偷衣服的事情名声扫地，即便有家人暗中打点，也没能获得校内实习的资格，校外实习更是没有大厂愿意接纳他，只能勉强找了一家小公司，勉强维持实习进度，每天早出晚归，过得十分狼狈。偶尔在校园里遇见他，他再也没有了往日的嚣张与傲慢，总是低着头裹紧衣服匆匆走过，生怕被人认出昔日围绕在他身边的小跟班早已不见踪影，早已不见踪影。他形单影只，浑身都透着一股落寞与颓废，与当初那个趾高气扬、不可一世的校花判若两人。他依旧会用怨毒的眼神看我，却再也不敢像以前那样主动挑衅、肆意欺凌我。大概是知道自己早已没有了与我抗衡的资本，也大概是被之前的教训吓怕了，只能把所有的恨意都藏在心底，默默忍受着自己种下的苦果，再也不敢有任何出格的举动。导员也收敛了不少，经过校长的批评教育和处罚后，他再也不敢明目张胆的偏袒冯东轩，对待学生也收敛了往日的刻薄与傲慢。虽然依旧算不上公正，但至少不再不分青红皂白的冤枉人、针对人。偶尔遇见我，也只是匆匆点头示意，再也不敢像以前那样对我厉声斥责，百般刁难，生怕再被校长发现，受到更严厉的处罚。我每天按时上下班，认真完成实习任务，闲暇时就泡在图书馆复习，日子过得充实而安稳。手机里的系统奖励依旧断断续续的到账，虽然没有之前反抗冯东轩和导员时那么多，但也足够我支付自己的日常开销，不用再为生活费发愁，不用再为生活费发愁，也不用再让父亲为我担心，安心过好自己的日子。有一次，冯东轩在宿舍楼下拦住了我，他眼底的怨毒依旧未消，却多了几分疲惫与不甘。他声音沙哑地问我，是不是从一开始就打算毁了他？是不是早就布好了局，就等他一步步走进来，沦为全校师生的笑柄，受尽所有人的鄙夷与冷眼？我看着他憔悴不堪的模样，没有丝毫同情，语气平淡无波地告诉他，我从来没有主动想过要毁谁，是他自己贪心不足、虚荣刻薄，一次次欺凌我，一次次的冤枉我，一次次的挑战我的底线。我所做的一切都只是为了保护自己，为了讨回属于我的公道，不让自己白白受委屈。是他自己亲手毁了自己的一切，与我无关。他愣在原地，久久没有说话，大脑一片空白，眼泪突然掉了下来，不是因为委屈，而是因为不甘。他大概到此刻才明白，所谓的光环与荣耀，从来都不是靠虚伪和算计得来的。品行端正、心地善良，才是一个人最珍贵的底色。而他恰恰弄丢了自己最珍贵的东西。我没有再看他，我没有再看他，转身径直离开，没有丝毫留恋。那些曾经的委屈与愤怒，那些曾经的不甘与隐忍，都在这一刻彻底释怀，烟消云散。我知道冯东轩已经得到了他应有的惩罚，而我也终于可以放下过去，专注于自己的未来。实习结束后，我凭借态度与表现获实习优秀评价，毕业考核顺利通过，我拿到了属于自己的毕业证。而冯东轩因实习不佳与不良记录未能顺利毕业，他只能延迟毕业，留校继续弥补自己的过错。离开学校那天，阳光正好，微风不燥，十分舒适。我背着简单行囊走出校门，回望这座校园，这里载满委屈与成长，我心中只剩释然与期待。我靠自身努力摆脱欺凌命运，讨回了公道。我收获成长与底气，系统仍在，却无需反抗或奖励。我知未来路长会带骨气勇气，靠自己活得更好。我再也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不让自己受半点委屈。多年以后，曾受欺辱的小姑娘长成了成功企业家，管慧终于成为了让众人都十分羡慕的成功企业家。